这不刚开校1个星期啊，俺就是在学校里嗓子疼、咳嗽，又是感冒、流鼻涕。你说放假给暑假在家2个月了，一点事都没有。这一开校，这孩子都好出毛病，这到底咋回事？这回现在我赶紧去拿点药。后来呢，就是不对劲儿。叶红梅还挺好了，8福林，对，9块9一桶。对，他这要走开了价就肯定不是这个地儿。但是挺便宜的。对，你要一个吧。这6是不是小车道？啊，我要3岁。哎，这个正好放这个道里啊。啊，对。俺称一个吧。俺称下来。你要这个烤鸡蛋，要一个。拿烤鸡蛋。这个吧。这正好吃不呢。